来一朵黄鹂伞。今天带你们感受下啥子叫做松茸剪到手软。走，看到前头那座山峰吧？今天我们要到那里头去捡。这个捡蘑菇的沿途的风景简直是美极了，小桥流水啥子都有。爬了1个多小时，终于弄山上。现在是开始找蘑菇了，开找了。哇塞，你看这朵蘑菇好大，才刚刚长出来，来挖起。这朵蘑菇好漂亮，看到没有？这朵蘑菇肯定比手还大，挖起来吧。这朵蘑菇好大一朵，杨果菌一个，差点看成松茸。这的话也巴适。这底下还藏得到青头菌。哎呀，哇，这个青头菌可以漂亮。这朵黄了噻，哎，还是把你捡起走嘛。这朵耍把菌，好漂亮哎。哇，哎，看到啥子不？黄了噻，好大的一朵。哎，好巴适。这都专门装抓菌子，好漂亮的一朵。2朵。啊，就是2朵，这个躺着。哇，这个太漂亮了。还有这朵，你看，好的松茸都是埋在底下的，晓得不？小点，这2朵红裙子。2个裙，哇塞，耍把裙，小小的，这个耍把裙好漂亮。太丑了，长可以吃就行了。长得跟你一样太丑了。那个店上还有一朵，还有啊，这个小小的，3个，可以。好巴适的一朵。哎，这一个鸡蛋菌，哎，我那个比那就是蛋包。你看，80秒多。来一朵黄鹂伞。哇塞！哎，这一朵80的一朵。好难一朵，你去。我们一头的篮球，看嘛，终于找到一个黄鹂伞。那我今天找到的裙子都不好看了。这发现耍把菌。啊，这耍把菌好累，好巴适。这还有一朵孤独的耍把菌。啊，过去巴适。这还有一朵孤灯儿。哎，这发现一朵洋果菌。啊，又来一朵洋果菌。好巴适。发现一朵青头菌。你们蘑菇找到了不？我是找到一朵蘑菇，你看。可以，没了。这个啥子菌啊？这个菌子好多朋友在捡，但是我不得，有没得？不要。好漂亮一朵。你看这，好大一朵青头菌。哇，你看有点烂了，别。有一朵洋果菌巴适。哇，好安逸的头。弄得好。嘿，这一朵蘑菇不是？哦，我来了。哎呀，哇塞！又找到几朵啊？我刚才就在找哈，鼻子都没满。走了，不走了，回去了。我这2个脚感今天已经打残了，我穿的皮还不是，走不起了，回去了。